好，我是你们的赖赖居包工头艾玛。这次的屋主非常特别，是一位又可愛又有才的美妝 UP 主。靚女，點解揾我賴賴居改造先？这个房子已经20年了，墙面老化的很严重，都开裂了，夜晚还能听到白蚁的声音。然后老木床、木柜的颜色很丑。后来也是我长大之后，我觉得看不下去，不是很符合我的审美。可是大柜子真的很难搞哦。对，因为这个柜子呢，它是入墙式的，然后呢，以前我妈妈在上面放太多东西了，她就压扁了这一条啊。这本来应该是有个门的，有4个门，就它是被迫变成开放式，就是它压烂了。因为它这个衣柜的设计的关系，其实能放的衣服不是很多，放的好深很大。在这里拿衣服也是拿一件就要弄那一叠，里面的衣服也够不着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，其实我能放化妆品的东西不多，因为我是美妆博主嘛。对，已经塞不进去了。因为我的电脑比较大嘛，没有办法在这里又用电脑又化妆，因为我的灯在后面，它不能放在前面，所以我就平常化妆啊、拍摄啊、剪片啊，一做就是一天，真的是腰都整埋，手也会很酸。这些收纳和功能问题都会让我很头痛，整个房间乱七八糟的，每天都让人很烦躁，更别说生活品质感了。工作其实已经非常的累了，其实回家也不是一件特别开心的事情，因为房间的状况真的非常的差，你回来就只想要关灯睡觉，完全不是我想要的那种美美的可以给我充电的幸福感满满的小窝。这个10平米的旧房，我们是怎么改进收纳爆改成功的呢？在改造后，我们还一起开箱了史上最大的一件单品，千万不要错过哦！取片。柴柴说自己的衣服不多，其实我不是很爱买，没有很多。我信你。我清空才发现，箱子里会有那么多东西吗？所以呢，定期把所有的衣服和杂物都从柜子里面清空出来筛选一下，还是很有必要的。有点像大家每天在厕所里面干的人生大事。非常多粉丝被这些巨型上墙的柜子搞到头大。这次的视频呢，就跟大家一起代表月亮消灭你。我们自己拆，这个破坏嘛很治愈的，我们一起。清空后，我们请硬装公司帮我们补墙、刷漆，然后铺上木地板。为了防止房子再次发生白蚁的问题，所以重铺了14锁库地板。自己怎么去拆这一个大的衣柜呢？第一步呢，就是清空后先将非固定的东西撤走，例如抽屉呀、撑杆等等，然后再进行第2步，将一些已经固定好的板子拆除。第2，先拆柜门。敲的那个原则就是要顺着螺丝的方向去敲。教练在这里的话，锤的方向是这样子锤。然后呢，层板还有其他板子，顺着钉子的方向用锤子大力敲松，敲里面。80。我觉得我的听力受损。难敲的重的部分就是一定要师傅或者男生来操作，女生自己搞不定。师傅，我可以踢一脚吗？小心哦，师傅！我们自己拆，那这样可以省点钱。哇，好厉害！要小心安全啊！这一边的木饰面板其实也很好拆的，就用这一个锤子的这一边，哎。锤子不同的价钱不等啊，小锤40，大锤80，80。
真的不一样。80，哇！我一个人拆完了80，涨价吧，猜猜800，哎，可以啊，我拆得完了，我一个人拆完了，哇！现在有一个麻烦的地方是，比如说我要弄一下空调啊，我要弄一下窗啊，这些就是工人只能够通过爬上我的窗去解决这个事情。你觉得是不是有点那个？原来的房间因为衣柜的位置是固定的，所以呢，平面规划就会受到很大的限制。我们给平面布局来了个乾坤大挪移，床放在了原来衣柜的位置，恰好柴柴想换1.2米的单人床，这个位置宽度刚刚好。然后窗户这边就可以打造一个超大 L 型桌面，床下和床头床尾的空间呢不能浪费，所以我百般请求、祈求、恐吓、骚扰，让定制柜厂家的帅气老板破例接这个小单，定制了这个特殊尺寸的床，做了一个超大抽拉式床头柜和床下大抽屉，床尾被书桌挡住了，做不了抽屉，所以呢就做成了上翻柜。衣柜放在原书柜的位置，为了避免进门就看到一整面门板会压抑，所以呢衣柜留了半列做展示，进门就看到美美的首饰和包包啦。On bobtail ring, making spirits bright. What fun it is to ride and sing a sleighing song tonight. Oh, jingle bells, jingle all the way. Oh, what fun it is to ride in a one-horse open sleigh. Hey, 离开之前先试一下，免得到时候用不了的话又要跑一趟。Oh, what fun it is to ride in a one-horse open sleigh. A day or two. 可以，那就 OK 了。I'd take a ride, and soon Miss Fanny Bright was seated by my side. The horse was lean and lame. Misfortune seemed his lot. He got into a drifted bank, and then we got upset. 先大小转，再大大转，就会亮在一点点。准备好看房了吗？3、2、1。Happens every summer. Things are moving slow. And time to unwind only gives me time to spend alone. And I can't help but wonder if anyone's in town. 通常呢，装修的时候弄衣柜有3个选择，木工、定制柜、成品柜等等。那粉丝说呢，很想要知道它们的区别是什么？那我今天就来分享一下。木工做柜子呢，总价通常就会高一点点，然后对木工的技艺的要求也非常高。那现在选择木工的原因，通常是因为特殊的造型买不到，定制柜也做不到，例如圆弧形啊什么的，就会选择木工。那么选择成品柜呢，通常的原因就是它会比较灵活移动一些，然后另外呢，也是出于风格的考虑，因为成品柜风格很多样，它会好看一些。这次我们使用的是宜家的帕克斯成品衣柜，它的配件很多样，可以自己在它的官网进行设计搭配，价格也挺划算的。那这种大型的衣柜，其实在宜家的线下门店是没有现货的，所以大家不要跑到宜家线下去了，就直接在网上挑选好了购物清单以后呢，他们呢隔1到2天就可以送货上门了。
那么定制柜呢，其实是现在装修大家家里面用到比较常用的一个产品了。定制柜它的好处呢，就是可以根据你家里面不一样的就是结构啊，还有那个墙面的情况啊，它可以去定制，也可以做到顶天立地那么高，整面墙也可以，然后各种各样的面板啊、抽屉啊都可以选择。其实大家知道吗？宜家也有定制柜哦。那么木工定制的柜子、品牌定制柜、宜家的定制柜究竟有什么区别呢？价格差多远呢？经过各个供应商挤牙膏式的客服回复，经历了30小时的质问式斗智斗勇，我已经将区别列成一个表格给大家，细节非常多，大家截图观看。顺便可以考虑给我一个又大又圆的那个东东激励一下哦。其实细看条款的话呢，你会发现宜家所谓的定制柜不是真正意义上的定制柜，它只是在宜家的衣柜的基础上，离墙边缝隙有多大，它就给你定制一个小框框。其实呢，实用性的话也不是很高，大家一定要考虑清楚。这几种柜子的报价都非常复杂，那我就举个例子给大家算一下。做一个最基本的4门大衣柜，加上几个层板，品牌定制柜5000到7000，宜家定制柜4000。让木工打的预算呢是8000到几十万不等，看你用什么木材啦。那关于衣柜方面，大家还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就赶快给我留言吧。改造之后的房间呢，除了收纳容量巨大，拍照拍视频还超级好看，光线真的是万物的滤镜。哦，对，今天这个视频呢，也是我第一次用这个非常好看的新背景拍的第一个视频。然后大家会看到，就是这个衣柜组成是一个呢是双列的，然后2列是单列的大框和框，然后其他的全部都是配件来的。就让大家看到这些层板，这个就是它的搁板，一个普通的搁板就50块钱一个，然后如果是玻璃搁板是80块钱一个。然后这一些呢就叫做一个抽拉式的托盘，这个超好用，然后上面有配件。大家看到这里面的这些搁板哦，都是可以有高有低自己去选择的，就很方便。还有我很喜欢这一个配件，它是可以拉出来，然后又可以放包包，可以放皮带，又可以放围巾，超棒，超棒，太棒了！噔噔。大家看这个叠放的衣服呢，我们就把它分层放到衣柜里面，放到收纳箱这里，就可以用口袋叠衣法把它垂直这样子。一个一个的排开，那这样拿取就会非常方便。妈妈再也不用担心我拿衣服洒一地了。这样整理好衣橱之后呢，发现空出来起码有4、5个收纳袋，空间真的好用了好多。大家有没有留意到这个大 L 型桌子呢？是放在3个阿莱斯柜子上面，这样子呢又可以收纳，又可以省很多桌腿。柴柴强烈安利大家用它放化妆品。Alex， 所有美妆博主的男人。10年后见，宝贝们，未来见。这里是2045年吗？关于这次硬装的包工头和工人呢，非常的不靠谱，一不留神呢就偷工减料玩消失，导致柴柴2天没有睡觉，一边爆肝剪视频，还要时时刻刻做监工。另外最过分的是什么呢？刷漆是包工爆料的，协定的是用环保5合1的漆，刷漆的时候呢，包工头却偷偷买了差了不止3个段位的加利安，2个功能和环保性的段位都不一样，价格相差1倍那么多。被我们发现以后呢，很不情愿去买了抗甲醛的乳胶漆，刷了第1遍以后呢，柴柴掀开油漆盖子一看，居然用的是之前那一罐差的，天雷轰轰，那你买好的来干嘛？为什么说差的好的拿去卖吗？简直是气死了。最后呢，不得已我们就向消委会投诉，之后我们会专门拍一条 vlog 跟大家分享这次难忘的经历，希望大家能够避避坑。